据环球网日前报道，韩美新一轮关于防卫非分担的谈判即将举行。美国媒体就曝出特朗普想要韩国分担费用增加一倍的消息。特朗普表示，韩国应该增加更多的驻军费，每年分担16亿美元，支付5年。另外一位消息人士称，美国政府现在正试样将韩国防卫分担费提升 1.5 倍，尽管这低于特朗普要求的金额，但是仍然是非常高的增加率。韩国方面对大幅提升分担费表现出无法接受的强硬立场。韩国总统文在寅已经向韩国官员们传达了没有分担超过已达成一致意见标准的意向。另外，包括执政党在内的五个党的代表已经向文在寅传达国会不接受增加金额的立场。目前韩国分担的驻军费为 8.3 亿美元。一句话，美国又要薅韩国羊毛了。根据特朗普的意见，想直接提高一倍，那么 2.85 万名驻韩美军的费用将全部由韩国承担。根据特朗普一贯的谈判伎俩，想要达到的目的应该是 1.5 倍，给韩国留下一定的空间。但无论如何，韩国至少每年要增加近4亿美元的开支，更有甚者会是8亿美元。尽管韩国内部表现强硬，但可以预见的是，对于把国家安全寄希望于美国的韩国而言，其实没有谈判资格的，也就是说妥协将成为必然。这羊毛也是薅定了。不过说句老实话，韩国没有一点值得同情的地方，压根就是一个小卒子，平时还爱助纣为虐，因此可怜之人必有其可恨之处。事实上，这不是美国第一次薅羊毛，也不会是最后一次。此前在美韩自贸协定的修改过程中，韩国就做出了重大让步，签订了近乎屈辱的协议。客观而言，美韩关系的特殊性决定了韩国不得不处处让步，表面上的同盟关系改变不了美国对韩国先行殖民的本质。目前韩国军队的战时指挥权还握在美国手里，加之韩国本身无力对抗可能的外部威胁，在安全上的依赖美国，那么这种畸形关系就注定了韩国需要不断向美国输送更多政治经济利益，也可以叫保护费。所以对于这次费用分担，无论韩国怎么强硬，都赢不过美国。最努力的争取顶多换来少增一些费用承担罢了。随着美国的衰落，其对盟友的支持不断弱化，而稀缺需求则不断增强。在这个问题上，韩国不是特例。譬如美国要求北约成员国增加军费至 GDP 的 2%， 以及要求欧洲盟友为了自己的利益做出让步等，都是这种体现。当然美日之间也存在很多类似的现象。面对美国缩小贸易逆差的要求，日本不得不大批购买美国军备。不过韩国貌似是美国对外关系中最硬不起来的那个，也是被盘剥最厉害的那个。因为发得不出问题，韩国究竟遭遇了多大的经济损失，或许只有他自己最清楚。无论如何，跟着霸权主义为非作歹，注定不会有好下场。这次关于防卫费的分担，最终的决定权还是在美国手里，韩国方面的态度似乎并不那么重要，因此等着被薅羊毛好了。任何挣扎和反抗都是毫无意义的，也是完全多余的。真心奉劝韩国一句，与其这时哭爹喊娘，不如平时上点助纣为虐，也能为自己多留条后路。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